谢谢主席，那一样有请局长。局长，我第一个问题想要请问我们苗栗现在的警民比大概是多少？我们大概现在是1:450几啊。1:450几，比全国比起来还会稍微高了一点嘛。那局最近有没有这个打算是要补充人力，让我们每一个警察同仁的执行的警务可以下降，那让民众也可以享受更好的警民比？谢谢议座对这个议题的关心啊，这个也是我们积极在努力争取啊。那未来补充人力的计划大概是怎么样？我们现在缺了大概是按照我们的实有员额啊，我们大概现在缺了是59。不过下一批的所谓的这个毕业生就会来做一些补足。不过我们的预算员额是1381位，我们平常实际的大概是在维持在1280上下了哈。是。那如果我们可以的话，我们是希望啊往这个编制员额的方向啊来努力。不过这个又牵涉到全国哈、啊、总警察的这个人数控管，这个、我理解，那各县市都在要人、啊，我知道都在抢人嘛。好，局长，那我们当然是希望可以提升警民比，但是我另外一个想要关心的是我们局里面的组织分配，在我们现在每一个分处，我们现在专职处理交通的，是不是只有交通队而已？因为民众对于警察单位的其实最直观的两个，一个是治安，一个是交通嘛。那我其实非常希望未来能够在交通队能够补充更多的人力，让各分局也能够有交通的小队，这样子可以让他们来专责的处理车祸，然后让派出所可以专心的处理民众的报案，让侦查队可以着重在刑事调查，各个单位之间才不会觉得分工不明确、劳逸不均。那请问局长，可不可以未来朝着这个方向来研拟？一直讲这个是我们在持续努力的方向了哈、哦。这个第一个就是所谓交通专业的执法同仁，没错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在比较交通量大的、人口多的两个分局，一个是头份，一个是苗栗，有这样的所谓交通的专责执法同仁，那其他的呢还是由派出所来兼办。那我们目前的状况是这样，但我们不能以此自满，所以我们去把现在各个没有这样设置的分局，我们派同仁去做交通执法的训练，然后希望同仁在交通执法的这一个水平还有专业啊能够提升。另外刚才就是谈到总员额的问题，如果我们总员额可以增加，我们就可以去补强、所以局长可以承诺我朝着这个方向来努力，我们往这个方向来努力，我们往上这个方向来努力，没问题。那我另外一个问题要问，现在其实也进入秋天了嘛，那警察同仁也差不多该都之前应该已经换过季了，想问一下现在对于同仁们的制服长袖短袖是有办法自由做选择的吗？还是跟着中央的律定？现在授权给各派出 派出所给各所长来决定。对对 对所长来决定。因为比如说官务所比较高的地方，它很高、哦、或是我们泰安后山的几个所，它那个日月温差很大，好，可是平地可能又状况不太一样。那这个如果由警察局来授权、跟第一线特别真实的状况、是有落差的，好，所以以前我们警政署对于有统一由警察局来规范的改成分局，后来觉得还是不够，所以现在已经由各派出所来决定。很好，现在这样子比较有弹性，可以让各派出所的同仁能够因应他们自己派出所的气候来做调整。那另外一个问题要来跟局长请问一下，现在我们的警察同仁如果他在动态执勤的过程中可以用餐吗？动态执勤我们基本上是因为希望他提早或者说他回来，但是有时候其实你那个排班的问题，你可能排一个到下午两点，他中间就是经过了用餐时间，那中间如果这个去用餐的话会不会被督导？我们是理解同仁这样的情况，是我们了解原因，他不是故意的话，而且是正常的需要，比如说他前面执勤后面回来，前面的勤务没有结束，回来过了午餐时间，那后面又继续值班或是其他的勤务，那当然是可以用餐的。所以我们原则上同理这样的行为、这样子的状况，然后也不会特别去做。那这里要感谢议座对这个情形的关心、这个也是我们照顾基层一个很重要的。但是我们现在有没有内部的规范？有一个基本原理原则，希望执勤的时候，这个是行政的规则吗？对，我们可不可以来做调整？可以在文字上面直接来放宽。警政署已经有一个通报了，是警政署已经有一个公告，那各县有一个通报会调整吗？还是就因应这个公告，他就各个机关授权看他那个个案，是他那个每一个个案呢、这个您放心。是，我是建议啦，做一个通盘性的规则上的调整，让大家都能够放心的吃饭。这个警政署已经有，我刚才报告，警政署已经有。谢谢主席，一样有请局长。
局长，上一轮的讨论中有提到，现在我们在这个动态执行中，如果同仁来用餐的话，我们不会特别去督导他抓缺失。然后局长刚刚讲说，中央有发了一个公告，是不是可以请局长再花一点时间说明一下？刚刚时间有限。就其实上一次一座你谈到这个事情哈、哦，曾经有一个民众检举我们同仁穿制服去买东西了，是好，然后吃东西，卓兰分局嘛。我们的督察长马上就给他回应了、啊。好、哦，就说这个是我们警政署本来就允许的啊。哦，那因为执勤，然后误了这个吃饭的时间，所以在这个时间里面啊，做一些采买，虽然穿着制服用警用机车，那是我们的合于规范的啦，合于规范的。但我现在是在讨论规范的部分。刚才局长好像有提到说会用个案的方式来处理，不是规范是这样，然后个案。所以警政署有给了一个公告，有下一个公文啊，是下一个公文。然后对，刚刚就是想要针对这个部分，请局长再清楚的说明一下，那实务上是怎么来执行的？实务上的话，就是原则我们都是由那个，这个是属于所谓内部管理啦。是。那派出所的所长他一定很清楚，因为他不然就是副所长，他们每天都会在，他会很清楚的知道这个事情。那也就是说，还有一个就是说，我们也多次的告诉同仁啊，我是说干部啊。那如果这个同仁因为执勤他回来了，在这个时间这个公告的内容是什么？有没有现场没有人可以回答？现场都没有，各分局长或者是其他的同仁没办法回答。可以做，是不是我们会后把正式的公文再给？是好，因为我期待的是我们在内部的行政的条例上面可以直接来做修改。明确的让同仁知道我有一个时间，即使不管是我是静态的勤务还是动态的勤务，我都能够确保我有一个用餐的时间。那我觉得这样是一个比较制度上完整的调整啊。这个跟这个可能要跟易座做个说明了哈，因为我们警察他很多的时候在执勤的时候啊，他没有办法那么明确的知道这个案子会结束。台北市议会就讨论这个问题，台北的议员提出的是希望用报备制的，就是告诉你我要什么时候来用餐。我觉得或许局长也可以考虑做不同的方案的来调整。好，等我拿到、欸、等我拿到资料之后，我会后再跟局长来讨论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请督察长跟分局长先请坐。那接下来要来跟局长关心，刚才报告里面都有提到科技执法的部分，苗栗有越来越多的地方增加了区间测速，那想要请问一下局长，是否采用区间测速以及它的速限是由分局这边来做拟定呢，还是由公路总局？不是我们。是，所以不管是不是要采用区间测速，或者是它的速限是多少，都是公路总局的事情。不一定，你要看那个路权。好，那因为区间测速目前大部分架设的，如果是比如说像如果它是省道，它是省道就是那个第二工程出来。如果是县府管的话，就是归警察局。好，如果是公路总局管的路的话，不管是那个设备或者是速限，都是由他们来决定吗？基本上，不过他都会在我们的县府的道安汇报哈、哦、做一些跟专家意见的讨论跟研究。所以是不是要采用区间测速是谁决定？公路总局决定？不是，是县里道安汇报，道安汇报。道安汇报的时候，大家讨论出共识吗？对对。那个路如果是公路总局管的话，那县警局可以决定，可以要求说我们这个地方不要做区间测速吗？我们会表达意见的、啊，但是通常这个事情哈、哦，都一定会调查它的交通流量事故，哦，那还有它路幅的状况。也就是说，县警局可以反映，但是基本上还是公路总局在做决定了、啊。这个应该是一个决议，是大安汇报的决议。Okay, 就是说有需求的单位，就像一座，如果你觉得哪里需要限刊，提出来大家去看，看完了以后，我们觉得、但是因为我们问公路总局，公路总局就是跟你们推来推去啊，所以我现在只是想要确认这个到底是谁要来负责决定啊。这个不是推的，就变成道安汇报这个会议的决议。好，他到最后一个会议的决议。让我时间有限，剩下40秒，我把想要讲的话讲完。接下来我要关心，在工作汇报里面有讲到说，我们中错的搜寻率100%，不能够以此为满。我相信在面对中错生，绝对不是以找到他们为满，真正麻烦的是后续整个过程。你可能找到他一次，但是你知道他就在那边，但他就是不愿意去学校，或者是在从事其他的行为的时候，后续怎么跟学校、怎么跟社工体系配合，其实才是重点。那再来是我们今年编了六十五万的经费在抓不法场所。那有民众跟我们反映，我们有很多的赌博、电玩的场所有诈赌的行为，希望未来警局在搜寻这个部分能够更加的重视，好吗？可以，好，谢谢。